就大起就着，就叫支付万岁，吼，咱搁有咧，咱车是毋是讲来拄仔讲诶，有轿车对无？轿车要送去迄种。聊聊一下。招人就是家里装修遐，要去遐做展示。但是咧轿车你即摆那种牛车咧拖，你载的时阵咧，迄轿车叫落来。台湾省。落来讲，这当地讲，咱这轿车。所以咱遮有入了伊的拜的俄罗斯公司。就是拜这辆轿车，有着家咧，嘛是好的。两件俄罗斯。两件俄罗斯留洋这公司。回乡，咱公爷是三府内底个花道大政府，个迄个南昆金，个一个太湖地王府，这三间庙，吼，伊就是王爷开始对麻豆遮，但是麻豆因为咱头前一条迄个三门溪吼改道，所以把伊的庙甲冲一个歹去啊。伊的神就流落到外，内省是到开高地王府遐，地王府有啥物姓氏的？迄个王爷保护千岁是李府做大千岁嘛吼？为啥物地王府伊会叫地王做大咧？因为地王是向请起来的做事，所以地王做老大，吼，所以伊是迄落，然后咱昆州遐因为。迄阵仔人生活拢无介好嘛，要拜，你爱想讲300万年前含食饭都有问题，然后可能要拜拜。参香台湾，你阵仔参香都无，足少有人会，阵仔到尾无人会晓做香，拢爱是了进口的。所以因遐无法度去拜，所以就甲放互去到咱昆新遐做起来做登记。所以咱昆新遐。咱的五府千岁交囡仔吼，囡仔讲是毋是要坐即个政府即个地理？所以人有讲五府千岁大地，囡仔讲五府千岁伊的脚脚仔有去互囡仔讲一个，所以咱人本身的王爷五府千岁的脚脚仔拢有一个，看那保都保袂起来，就是记载遮的迄个。这就是王爷信仰。这个三元宫呢，红祖庙三元宫，这个因爸母长呢，因是拜祖灵嘛，这间庙嘛是爸母长的公厝公界来改建的，因叫三元真君。台湾省只有这间庙有这个姓，无亲无戚，无这个就对啦。咱只有这一家，没有第二家了，对啦。这个神这个神就是爸母祖的神了，对啦。因叫做红祖，因爸母祖因的神呢有阿日祖，有阿日母，太祖母姊妹，啥物话，太祖，啥物话，因嘛叫红祖，因迄就是讲因的祖先，因的祖灵，对啦。只是因的神，因的。各个社因摆的形是无同，其实拢是因的祖灵，拢是因的，只是名称不一样而已。来，我们到外面了。一个汪。国语怎么念呢？谢谢。国语也是念作汪哦。昂这个。国语念作昂，台语也要讲国语写。台语也是昂。